昨天晚上一直都不接我电话，今天上午又见不着人。我以为你是故意躲着我，是为了不要我了呢。糖糖，昨天晚上发生那样的事情，我真的很生我爸妈的气，我恨不得找个地方钻进去。可是，一想到你也肯定伤心难过一晚上，所以我就马上振作起来，决定用行动来弥补。真的吗？那你为什么不给我打电话？我在策划一些事情。总之，你记住，你是我程超群的女朋友，绝对不会随便被人欺负，知道吗？走。去哪儿？走。要去哪儿啊？谢谢大家啊！昨天那么帮忙，真是大快人心呐！哎呀，关键时刻就看出，真够意思。来，随便坐，随便坐啊！好，先坐，随便坐，来，随便。坐。哎，谢谢帮我的忙。哎，说好了啊，今天大家 SPA 的费用全都算在我的账上。我说啊，昨天呐，你这一招啊，可真让我们见识了什么叫被唾沫给淹死啊！那还是你们戏演的好嘛！我说你们几个呀，全能拿奥斯卡了。这样太夸张了。不夸张怎么能达到效果？你就照我说的，配合就好了。哎，陈书记，你看，那不是你们家超群吗？哎呦！这简直是……拜拜。周女士，刚刚那位先生让我把账单给您，说您会替儿子和媳妇结账的。哎，结什么账啊？我结什么账啊？超群，我们这么高调，你妈妈那边怎么办？我妈那边你不用担心，从小到大她都听我的，只是这次她可能一时无法接受罢了。那天让你受委屈了，不过现在我已经替你讨回公道了，以后你就不用再担心了。我真的很喜欢你，从今以后，我不会再让你受一点委屈。好香哦！来试试，小心烫。哎，这个是菊花鱼肚白鸡汤，对不对？没错，这是我最新改良的。哎，对了，爷爷不是说让山水的养鸡场去养那个红枣菊花鸡来解药味吗？没错，不过比赛就要开始了，如果要等山水培育出来，那恐怕来不及了。所以呢，我就在我的鸡汤里面加了秘密武器。秘密武器？加了这味秘密武器，我就可以解决掉这中药味过重的问题，而且还能使汤的色面更清，味道更鲜美，没有腻味。哇，这么神奇！你到底加了什么？你先试试看吧。哇，很好喝哎，鱼肚还有鸡汤的味道，在口腔里面来回的游荡，但回味起来又有一种酸酸甜甜的感觉。
好特别哦。猜到了吗？我知道了，橙子。没错，就是橙子。橙子香气宜人，而且它的味道酸甜爽口，又有开胃的效果。而且啊，橙子的酸甜味刚刚好，可以调和这中药的味道。橙子啊，它本身富含丰富的维生素，还有膳食纤维。哦，虽然我知道橙子有很多功效，可是你要怎么保证味道至纯的橙子不会把鸡汤的味道盖掉呢？这就是我做这道菜的难点啊！我要让鸡汤的味道香浓可口，又没有中药味，又要融合橙子清新的果香，还有酸甜的回味。所以呢，就要掌握好橙子和中药的比例。所以这比例你已经知道啦？其实啊，我已经试了很多次了。刚才给你试的，就是我最满意的成果。难怪这么好喝。我不但喝到鱼肚和鸡汤的香味，而且还有水果的甜香，口感丰富，又有层次变化，特别的好吃。我相信这道改良后的菊花鱼肚白鸡汤一定可以旗开得胜。真的？那有你的鼓励呢，我就更有信心了。我啊，相信你的实力，更相信我的眼光。你想要我奖励你什么？我还记得你告诉我，每当你不开心的时候，就会到山水庭院的那个湖边大喊大叫的。是啊，每当压力大或者不高兴的时候，就要找到一个方式去排解，这样压力就解除了。是啊，哎，这里呢，就是我解压的地方。这里？每当我不开心的时候，我就会坐在这里，然后看着月亮。我觉得月亮呢，它有一种魔力，很神奇，能够让我很快安静下来。我今天要的奖赏呢，就是让你陪我一起赏月。好啊，月亮这么美，而且怎么看都看不够。看着月亮的阴晴圆缺的变化，我都会提醒我自己，不管遇到什么困难，我都要像月亮一样，平静的等待，平静的面对。我相信，总有一天，一切都会变得美满。嘿，哎呦，怎么几天不见，你这就挂彩了？这怎么回事啊？哎，曾副总别提了，你也知道我们老板的脾气。这个田总啊，也真是的，发脾气嘛，摔东西是可以的嘛，怎么还迁怒手下，还动手呢？这也太不把人当人看了吧？哼，你别看他对外人都那么大方，对我们这些下属啊，却抠得要死，多给1分钱，就跟要他命一样。田总对外人出手豪迈，那也是因为要利用别人嘛。他呀，就是一个周扒皮。他要是对你好，你可得小心了。他给你1块钱的好处，就想着从你身上拿回10块钱的好处来。还是宗副总您了解我的苦处。哼，
要不是田在天为人刻薄，见天眼开，他的亲生女儿会帮着外人对付他吗？这倒也是。哎，曾副总，来，可对不起他的是他的宝贝闺女，跟我向东有什么关系？他凭什么拿我出气呀？好了，不提他了。来，咱们喝酒。哎，咱们今天不醉不归。好，来，谁管那个田在天？来，向东啊，哎哥哥再敬你一杯啊！来，倒上。来，来，喝。喝。好，痛快。向东，再来。来，向东啊，哎，哥哥还真有件事要请你帮忙。嗨，曾副总，有什么事情您就直接开口，我向东绝对没二话。您跟我钱干嘛呀？既然我已经知道田总对你们这么刻薄，想必兄弟手头也不宽裕。这些钱呢，就当是我看不过眼了。曾副总，我向东爱钱，但是我无功不受禄啊。这可不是白拿钱，我确实要你帮个小忙。有什么忙，直接跟兄弟说。向东没二话。是这样的，你把田在天每天的一举一动都向我汇报。你让我监视田在天？不，绝对不行。如果让田在天知道我帮你监视他，那我就再也混不下去了。向东啊，这事你不说我不说，田在天怎么会知道呢？我也是逼不得已呀。你想，我好不容易得到我爸爸的信任，当上公司的副总，可是没想到田总现在却惹出了这么大的事情。万一那个人拿我跟田总以往的关系去生事的话，你说？这倒是。您要是因为田在天受牵连，那可太不值了。所以啊，你就放心的跟着我好了。就算是田在天知道了容不下你，不是还有我罩着你呢吗？好，那兄弟答应你。来，继续喝酒。哎，来，喝干了，来。送你送到小村外，有句话儿要交代。哎呀，哎呀，啊！闭嘴！哥哥已经在外面鬼混完了，你知道回家了啊？哎呀，哎呦！曾聪明，我告诉你，这次你别想我们程家出面替你摆平，大的小的你一并出去自己解决。什么大的小的呀？装，再装一个。医院的 DNA 证明都寄到家里来了啊！虽然这个上面用的是化名啊，可收信人明明写的是曾聪明的大名。不是你在外面跟狐狸精鬼混，有了私生子，还是什么？说呀！
真是诚实的亲骨肉。完了，大卫不保，山水这下可真要姓唐了。你个死没良心的东西，你对得起我吗？啊！我打死你！我不是，打死你！不是这样的，不是这样的，我打死你！哎呀，你说的不是啊，事情不是你想象的那样。说不说？事情不是你想的那样，事情复杂的很呐。你还在给我装疯卖傻呀你啊！你好，你不说是不是？我们下楼去啊，去找我爸，让他评评理，让我爸替我做主。哎呦，宝贝儿啊，宝贝儿，你别宝贝儿，爸呀！宝贝儿，爸，我不活了，宝贝儿，我没脸活了，爸，曾聪明背着我在外面搞上了狐狸精，现在连孩子都有了，爸。没有这回事。你还想狡辩？爸，你看，这是医院的 DNA 证明，虽然这个上面用的是假名字，可是这个收件人明明写的是曾聪明的大名啊！爸，我是真的。爸呀，你刚给了他一点权利，他现在就在外面胡搞乱搞，你这样给了他大权，他还不把那狐狸精给我领到家里来呀？没有啊，爸，依我看，你就该撤销他的一切职务，让他在家里死蹲，永世不得翻身。胡闹什么？啊！你们夫妻吵架归吵架，怎么可以跟公司的决策混在一起呢？哎呀！哎呦，宝贝儿啊！聪明啊！我问你，这 DNA 到底是怎么一回事？我告诉你啊，你要是真做了什么对不起程英的事，我绝不饶你啊！爸，你要相信我，真的没有什么私生子呀。这 DNA 的样本，其实是……爷爷奶奶，爸妈，你们也在？怎么？事到如今呢，我也不怕你们大家笑话。其实啊，这 DNA 的样本是我和超群的。之前呢，一直有些闲言碎语，说我跟超群长得不太像，性格脾气啊也天差地别的。这些闲话听多了，那我心里当然不是滋味了，所以我就怀疑。你个死东西！你还怀疑我无性出墙？对不起，对不起，都怪我疑心太重，这个不该因为阿英又打我又骂我，不给我做丈夫的尊严，所以我就怀疑她。老婆，你就原谅我吧，啊，对不起啊，啊。好了，现在总算是雨过天晴了，一家人和和睦睦、开开心心的，多好。刚才打疼你了吧？没事。程英啊，说实在的，你也要收敛收敛，好好检讨一下自己。说实在的，这聪明现在不管是在家里还是在公司里，表现都很不错，啊，对你也是百依百顺。想想你自从结婚以后，你为他烧过一顿饭，为他洗过一件衣服吗？更别说体贴和尊重了，也难怪聪明他会胡思乱想，做出这种可笑的事情来。程英啊，我看从明天起，你就跟你若水阿姨好好学学如何料理家务，不要整天在外面乱逛街、乱花钱。爸，我都这把岁数了，快50岁的人了，现在学还来得及吗？人生70才开始呢，现在学一点都不晚。老婆，我，爸，喝杯酒压压惊吧。你还笑？嫌你爸不够窝囊是不是？
你呀，等着吧，等你妈整治完我，就轮到你跟糖糖了。哎，爸，你的袖扣呢？哎呦，哎呀，肯定是刚才被你妈打的时候掉的。早知道不跟你学那个时尚了。哎，儿子，这袖扣只剩下一个，还能穿吗？这个送给你啊，限量版，我今天第一次用啊。还是儿子贴心呐！哎呀，哦，儿子，我有句话想问问你啊。你说，如果你跟程曦没有血缘关系，你还会坚持跟糖糖在一起吗？爸，你到现在还问这个干什么？有一个秘密，我琢磨了半天啊，觉得还是应该告诉你。哎，等你听完之后，一定要替我保守住这个秘密。是关于程曦的。哎呦，我说什么呀？真是什么都瞒不住你啊。其实啊，程曦并不是你程氏舅舅的孩子。怎么可能？奶奶当时含着泪，一字一句地告诉我的。哎呀，这话呀说来可就长了。当年你爷爷奶奶带回来的那个女婴啊，交到我们手里没多久，她就夭折了。哎呀，那个时候啊，我和你妈虽然不知道这女婴的身世，但是还是很怕被你爷爷奶奶怪罪，所以啊，就四处托人，又找了个女婴来代替。这个女婴啊，就是现在的程曦。那就是说，我跟程曦一点血缘关系都没有。千真万确，这么大的事情，爸爸我就是有天大的胆子，也不敢胡说八道啊！你要是不相信的话，大可以去验小溪的 DNA。那你为什么不早告诉我呀？当初你看我为小溪的身世伤心流泪，你为什么不说呀？你为什么？超群呐，爸爸当时何尝不心疼你呢？可是我更怕，要是被你爷爷奶奶知道，你舅舅的孩子已经夭折了，他们二老肯定会伤心欲绝呀。再说你爷爷要是怪罪下来，那我们一家三口还会有活路吗？儿子，我求你，不管是现在还是将来，你可千万要守住这个秘密呀！啊！超群啊，现在最重要的事情是保住山水的大位。那个唐正，他不但抢走程曦，现在又得到你爷爷的重用。我看，说不定就连那个唐唐，都是他安排在你身边的一颗棋子。爸，你不用杞人忧天，假设这不存在的事。唐正的为人我清楚，至于糖糖，没有人比我更清楚他了。哎，超群，一定得想方设法拆散糖糖和超群，否则山水的大位迟早会被唐正抢去。程家的江山只能是我曾聪明的。谁啊？心儿。谁呀？心儿。我不想听，我不想听你说话。心儿，好几天没见到你了，爸爸真的好想你啊！你来干什么？
阿丽，大家马上就是一家人了，你何必这样呢？我承认，这次我伤害了唐正，可是爸是有苦心的。苦心？害人还有苦心啊？我之所以这么做，本意上并不是要伤害唐正，我只想把他挖过来。下一步，我会让万家香餐厅尽快转型为连锁餐厅。将来我所有的财产，不都是你和甜心的吗？田总，您省省吧。我和甜心都已经过了玩玩具熊的年龄了，我们俩已经不是3岁小孩了。我的所作所为，你们都只是看到了表面而已。是吗？表面？我一次又一次的相信你，我曾经真的把你当做父亲一样的信任我，可是你呢？下药，打伤我哥，为了合约陷害我哥，为了回扣你。我都说过了，我这样做是为了招来你哥的无奈之举嘛。不然你说，让我怎么做你才能够相信我？我要你到我们家，跪在万家香的招牌下面认错，否则我和甜心永远都不要见到你。臭小子，你越来越得寸进尺了。你凭什么替甜心做主啊？你以为我们这20多年的父女关系？爸，这也是我的决定。我真的不想再看你这样不择手段下去了，爸爸。如果你真心不想改变，那我还是请你出去吧。出去。星儿，出去。星儿。今天的话可是你们说的。好，向多，我们走。我也是想为了他好。其实我也很想他。我怎么会忘记拿衣服啊？哥，你走了？哦，我走了，快点，我到楼下等你。快点！如果说你跟程曦没有血缘关系，那你还会坚持跟糖糖在一起吗？如果小希不是我的表妹，我会真的对她放手吗？我心里现在真的只有糖糖一个人吗？小希，哎，我给你冲了杯咖啡。谢谢哥。
对了，哥，你刚才找我有事吗？没有，我只是顺便问问你要不要搭顺风车上班。好啊，刚才啊，我跟唐正打电话，但是他很早就去公司加班了，所以我就没让他来接我。哥，拜托拜托了，求求你，你不要用工作把我的男朋友压死，这样你的老妹啊，每天都没有人陪伴，真的会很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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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很惨的。好了，来，我会通知唐正，让他工作不要那么拼命的。走。怎么了，哥？都这么大了，还不记得系安全带？安全第一嘛。哥，你怎么把车开到这儿来了？光知道心疼男朋友，也不想想你哥也不是超人，偶尔也得放松一下吧。我啊，知道你辛苦，可是公司那边的事情……放心，离上班时间还早，陪我一下，你不委屈吧？那我就勉强陪你一下喽。哎，卖气球了啊！气球，气球，气球啊！小朋友，来个气球玩玩吧。叔叔，我要那只气球。啊，哪个？这个好。我要那只黄色的。好，没问题。我要红的。喜欢吗？要哪个都行，随便挑。不如买一个给你。哎呀，那都是小朋友玩的，不用买。给你这个。哎。气球多少钱一个？5块钱一个。哥哥，你没排队。红色的，红色的。今天哥哥请客，所有的气球都给你们，但让我先选一个，好不好？好，哥哥真好。我要黄色的，我要黄色的。哎，好。黄的。谢谢。来。走吧，散散步。早晨起来散散步，呼吸一下新鲜空气，人就会变得神清气爽。接下来一天的工作效率也会很高。小希。其实我的气球！小希，其实喂，我现在在干嘛？我现在在载着另外一个女孩去上班啊。谁是另外一个女孩啊？给我！喂，糖糖，我是你晨曦姐，才不是他讲的另外一个女孩。你别误会他。你放心吧。好，拜拜。乱讲。什么？程如山让我退出山水集团？田总啊，您先别动怒嘛。我看你是吃了雄心豹子胆了。
敢替程如山到这儿来当说客？哎呦，田总啊，我也是被我爸爸拿刀架在脖子上，把我硬逼过来的呀。你们要是把我逼急了，我就把唐正的身世全部抖露出去。啊？田总，您说的我怎么听不懂啊？装傻？DNA 的结果出来了吧？是不是和我说的一样啊？如果我告诉程如山，你偷偷去做 DNA， 却没有把真相告诉他，你觉得他会有什么反应啊？田总啊，您不会这么好心吧？现在我爸爸要对您过河拆桥，唐家的人也害得您跟女儿反目成仇，您却想促成他们祖孙大团圆。当然了，您要是真这么好心，那我肯定也脱不了干系。到时候要是被赶出山水，那我就当是给您老陪葬好了。就算我再怎么栽，我也还是程如山的女婿。老家伙再怎么罚我，也终究不忍心让他的亲生女儿守活寡吧。哎呀，都是您跟我们程家人非亲非故的，要是没我在山水继续给您当内应，就真的要把辛苦打下的江山白白送给唐正了。聪明老弟啊，程如山和唐正都是我的左岸，难道不是你的绊脚石吗？谁是敌人，谁是盟友，咱们两个之间应该清楚得很呐。是啊，这么多年来，田总对我一直很照顾，我是感恩在心的，所以我才来劝您忍一时风平浪静，退一步海阔天空嘛。不如您马上答应我爸爸，先暂时退出山水，先让他把我们诬陷唐正的证据还给我们再说。那他同意不追究此事了吗？哎呀，当然了，这件事情要是流传出去，对山水的声誉也不是什么好事情啊。田总，说真格的，我爸爸岁数大了，身体呀又不怎么好，只要我们活得比他久，这么大的山水集团，迟早还不是咱们的吗？好吧，你回去告诉程如山，如果他肯把所有的证据都还给我，我答应把天外天和人间天堂的2个品牌都让给他，并且无条件的退出山水集团。哎呀，识时务者为俊杰呀，田总。等一等，我还有一个条件。啊？你得帮我拿到人间天堂分店的所有数据和地址。啊？哦，哎呀，田总，看在我们合作多年的份上，我有一份大礼要送给您。什么大礼？唐贯中的爸爸唐大韶的死跟我爸有关。简单来说吧，是我爸爸害死了唐大韶。您说，唐家人要是知道了这个消息，那会是什么反应啊？
这是我们精选出来50间分店的地址，你过目。预祝唐正接下来的比赛顺利夺冠。来，如果我不是穷伟呢？铁剑，你都干什么了？怎么成现在这个样子了？我竟然同时爱上他们2个人，不想再用卑鄙的手段去对付唐家，我也不想再换爷爷的药，让爷爷受到伤害。爸妈怕被爷爷奶奶怪罪，就暗地里找了个弃婴去代替。其实你是……我相信爱会是你最后的执着，我相信爱是夜空最美的烟火。纵然我们都曾哭过、闹过、痛过，舍不得放开彼此双手。